想必看我们频道的朋友，你一定都用过游标卡尺。现代的比较常看到电子式的游标卡尺，但这边你可以大略看到量厚管的、量孔距的、量深度的，然后还有这边明治他们卖到100万只的时候出的黄金纪念版。而接下来这个秋咯，它现在目前是全世界能够测到最小单位的测微器。你看它这个是0.0001 mini。现在大家是不是对于这个测量单位有进一步的了解了？好，来，接下来我们要进到你们无法碰触的未知世界喽，请看这里。各位朋友，罗力士你看过吧？看过。游标卡尺你看过？看过。这么大只的游标卡尺你看过？现在讲我才知道游标卡尺。有两只游标卡尺所滋生出来的迷之Toyo的展览，你看过吧？现在看到了。各位朋友，欢迎迷之Toyo特展。嗨，大家好，欢迎收看每个礼拜更新你工业知识与想象力的频道《超人的上》。想必看我们频道的朋友，或者你是在工业路上迈进跟精益求精的朋友，你一定都用过游标卡尺，想必你一定听过这个明年就要即将满90年的公司迷之Toyo。而在台湾呢，它叫台湾三丰，到今年是刚好满35周年。大家还记得我们之前去日本吧？记得。我们在日本拍摄的时候，结交了不少日本的朋友。你说日本梅亚？日本梅亚之外，我们还是有去结交一些正经的朋友。我们有请我们台湾三丰的董事长。大家好，我是台湾三丰董事长提家夫，提多多提教。台湾ミズトヨは今年35周年を迎えることができました。これもひとえに台湾ミズトヨの製品をご愛用していただいている皆様のおかげです。改めて御礼申し上げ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日本ミズトヨは来年90周年を迎えます。ミズトヨは創業以来測定器を総合測定器メーカーとして、皆様にお役に立てる測定器を作り続けております。世界に対しても非常に貢献していると思っております。日本ミズトヨでは来年90周年として各工場、特に宇都宮とか広島の工場において皆さんをお迎えするような企画を立てております。来年機会がありましたらぜひ日本ミズトヨにもお尋ねいただきたいと思っております。希望我们明年可以到日本去拍摄啊。嗨，我们感谢竹之迷长，今天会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集，会颠覆你从以前到大就是对于测量的概念。通常哈，我们在丈量一个东西的时候，或者我们要讲几公分，不管我们今天做装潢的时候，我们需要丈量；我们要车销的时候，我们需要丈量。我们要告诉人家单位，那或者是今天我们要做 CNC 的时候，我们都需要单位作为依据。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什么？统一度量衡。靠腰啊，测量啦。首先你要知道丈量跟量测其实是两个不一样的事情，就是丈量的时候我们通常会用在土木比较大的单位，然后几公分归球。量测呢，就是你会讲 mu 几 mini， 像这个，来，我们从这边开始。你可以想象一下，在早期就是人类要形容单位是一个多困难的事情。有一天我看到有一条蛇很长，多长？差不多这么长。所以你知道第一个把形容词量化的你知道是谁吗？福州博。哇，坑不？所以在早期的时候，大家只能用形容。我看过一个东西，好大，多大？这么大。我看到一个东西，妈好长，这么长。所以之后人类就开始发现了单位。讲到单位的时候，你就要讲到有个东西叫米元器。米元器就是这根棒子。你知道当时的人类是怎么样定义出一米吗？当时推动单位的人是法国人。然后当时的一米呢，就是从北极到赤道经线的1000万分之1，我们称作一米，就是长这样，这就是一米。那个时候呢，用铂跟铱这两个金属把它做成合金。为什么要做成这样？好用，耐操。那个时候的人类还没有这么多的金属原料可以使用，而且它为什么要做成这个 X 的形状？好拿，好拿，好拿来敲你的头的。温差，热胀冷缩。我今天拿到北极的时候，它会不会是因为冷会缩？那你的一米就变短了、啊。今天如果拿到马达加斯加非洲的时候，它很热嘛，所以金属又膨胀的话怎么办？一米又变长了、啊。何为一公斤？1公斤，把它定位出这个东西的时候，你会把它放在一个真空的地方，把它放着。第一个就是避免它生锈，当它生锈的时候，它的公斤就变了。所以当时的单位是非常紧密跟重要的，也就是说一公尺就是一公尺，一米米就是一米米，然后一罐就是一罐。因为在日本的时候，他们其实是用的是罐，你就可以不用写说哦这个东西多长，原来这么长，你就可以跟他讲这个东西大概10米长，哦这个东西大概几缪，你就可以告诉人家哦它就是大概这么长，关上。但是当然啦、啊，其实，在最早之前，迷之Toyo呢，他们做的第一批测量就是长这个样子。然后你知道当时他们第一批啊做了100个，真正卖出去就是市售的大概就17个，你知道剩下83个去哪里吗？埋到地底下，因为他觉得不够准。你知道日本人就是把好的东西自己拿来用，那台湾人是把好的东西卖到国外去，然后比较不好的东西自己留下来用。如果你今天是迷之Toyo的 VIP 的话，你就可以获得这个新莽铜卡尺。你知道新莽时代吗？新莽时期，皇帝王莽。历史不好。
我看得出来。所以当时的尤帕卡茨其实最早最早之前，它的原型大概是长这个样子。那尤帕卡茨是不是我们也会扣球啊？还是你用久了之后，然后你会 lumpy 啊，或者是它就不准的时候怎么办？快龟，你不要看它这个就是小小盒子，然后几个小铁块，好快啊！那这一盒超贵，因为它是绝对的精准。我们刚刚那个米元器有没有？公尺复原器，它的复就是它其实是复制品。快龟的意思也是这样子，就是这个东西把它保存好，你要校正的时候拿它出来校正。然后之后你会看到这个，来游标卡尺，你会看到这个上面勾扎起的图案。现代的比较常看到电子式的游标卡尺，有机会我们到明治通的总部的时候，我们应该再拍一个详细的游标卡尺。但这边你可以大略看到量厚管的、量孔距的、量深度的，然后还有这边明治通他们卖到100万只的时候出的黄金纪念版。然后你看以前的时候，他们其实就已经有量测之后，然后用打单的方式，像是那个发票一样。然后大家看到这种外径的侧尾卡，扁头的，有尖头的，以前都是拿来测一些板的厚度啊、磁铁的高度啊、长度啊，量到就是 mini 以下，你就会拿这个去测量去转。你现在看到这边，大概只有看到这个历史10%了，越看到后面会越来越夸张。然后有标卡尺，这个大家应该就很熟悉了。高度规，这个时候量高度已经不是我们国小自然科学这样子拿尺，这样子，然后哦什么水平目测法没那么强，已经开始出现用仪器去测量。然后它前面那个头，看我们频道看多了，应该有看到三次元小铃铛的那个手有没有？就在那个时候已经开始出现了。然后表面粗糙仪、同心偏心仪，偏心仪就是来上面转圆圈的时候，再跟它有没有偏心，它没有跑掉。这个是叫真圆度测定仪。你说的圆到底是不是真的圆？你说的黑是什么黑？你说的白是什么白？那你说的绿是？那你说的天空蓝？这个很屌，这个也是在这个35年特展他们特别去借过来的。这个是卖台湾第一台的三次元。你知道当时这一台机器在台北你可以换2栋房子。你知道这台机器是跟谁借来的吗？东台。你知道东台现在市值多少钱吗？你当年如果买了明治透的这一台，你现在就是变东台。钱拿来买工具是绝对的，大家不要怀疑。让它变成身材的器具。所以这个故事告诉你了，从小学机械，长大赚大钱。而游标卡尺的时代呢，它从我们类比式的，就是眼睛看的，它一路进到数位的时代。但是数位的时代呢，你还是要经过很多的抄写，就是比如说我、哦、看到这个2.32 mini， 知道会把它抄上来，抄上来就容易写错嘛。所以这个时候大家应该知道了，接下来进到什么样的时代？云端上传。刚我们在那个历史里面，你有没有看到，就是它量测完之后会像是一个发票批上来之后，他们会把它撕下来，然后看一下，哎，今天工厂生产出来的良率大概怎么样？现在呢，就是你也不用有人在那边送单了，你量完之后直接传到你手机上面。而接下来这个秋咯，你现在看到明治通有的这个测尾器，它现在目前是全世界能够测到最小单位的测尾器。你看它这个是0.0001 mini， 就是它可以测到那个 micro。人的那个头发哦，你拔下来，如果正常的毛发就是没有秃头症状的话，你大概就是50微米。有一个很经典的照片啊，就是有一个人把那个毛发拔下来，跟6微米的碳纤维把它摆在一起的时候，你就发现我靠，你的毛好粗哦。大家现在看我们频道应该知道，就是 mini 跟几条跟 micro， 应该大家可以知道怎么区分吧？我们可以复习一下。就是像头发的话是0.1 mm， 然后就是10条，那一条的话是头发的1/10，那 mu 的话就是头发的1/100，所以是大概是0.001 mm。这个展览其实非常的精彩，你看到一个管子在旋转的时候，其实这个管它不是真的直线的，那它不是真的直线的时候，旁边这个测量器它在跑的数据就是它跑掉偏了多少，然后跟旁边这个深度。因为它测量的速度，它是快到它可以比每一秒都还要快，你可以马上定下来，然后就可以知道说，哦，现在我的距离深度是多少，我测出来的这个东西它离我的中心轴大概差了多少。然后有制定一个标准的时候，那你一阵子你就要校正你的测量仪器它不准了，或者是你的游标卡尺连这么小的东西它不准了，你都可以送到他们的台北实验室，然后重新校正。在台湾它是看 TAF 全国认证基金会，这个多长？1米啊？没有，1米大概这样子。谁说的一米是绝对的一米？所以这个时候就世界各地的人，大家就来开一个认证会。好比说，哦，超认证的长度就是一抄，以后我这个就是一抄，小于一抄或大于一抄，那这个单位呢，它就可以变成是一个哦国际认证。现在大家是不是对于这个测量单位有进一步的了解了？好，来，接下来我们要进到你们无法碰触的未知世界喽。请看这里，自动化。自动化之所以叫自动化，也就是通常会搭配机械手臂嘛，只要人类先设定好，然后让它自动去跑，就是不管是三次元的测量，或者是触碰式的测量，
或者是非接触式的测量，测量又有分 X、Y 力，就是这三个点的位置的测量嘛。像你现在看到的这个 Saddle， 其实就是在做自行车产业的。你在自行车产业在设定的时候，第一个，你东西生产 CNC 出来了之后，你会先量说，哎，它到底准不准？它如果不准的时候怎么办？那你就可以用机械手臂把它送到，就是把它打掉的地方，上面就会有一个 QR code， 做完之后，哎，测量好准，然后扫描，然后就把它送进去下一个制程。那另外明日 Toyo 他们也做一个很厉害，就是测硬度。你知道有一种硬度叫博士硬度吗？我就是那个长度有单位了嘛，所以这个时候你硬度是不是应该也要有单位？硬度的单位为什么重要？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讲到可靠度，这个 Bearing 骨可不可以用？可以。比如说今天就是我经过明日 Toyo 这个公司，用三次元用硬度分析所测量出来，告诉你说这个东西它可以用。那如果今天就是一个夜市的阿伯，然后拿一个劳力士，然后把你量说，哦，这一样用啊，这一样用。那这两个东西的可靠度，两个差起来就差很多了。我讲的是很广义的啦，当然可靠度有机会我们再拍一集跟大家讲。工业的世界里面啊，每个人会把自己的专长互相组合起来，比如说像这个手臂 Banakud， 他们就会结合出这个系统。以明日 Toyo 他们的仪器上面呢，它的字句 EROWA， 以后看到这个东西请自动加价，堪称字句里面就是超顶的，顶到炸的品牌。等一下你在后面你会看到别人的机器，比如说医疗的机器，或者是他今天在做看那个 IC 晶片的仪器，那他们会用明日 Toyo 的镜头然后来去做。就像买宾士的车子，宾士的车子它不是全部的东西就都是宾士做的，它也是经过很多不同量的公司不同量的系统来合成的。 Rancher Surfresh， 你知道这个机器屌在哪边吗？首先我们在看一个电影厉不厉害的时候，我们要先看它的副标题超人少年，如果下面我们的副标题加上了一个阿凡达团队制作，看那这一部一定超屌。它的这个副标题 Power by 马波斯，你们能不能去德国就要靠马波斯了。马波斯我们有稍微介绍过，但是希望我们在德国的时候可以再介绍他一次。你们看到这个稍微有一个光线是带蓝蓝的，对不对？这个东西厉害在什么地方呢？好比说今天我要请你帮我测量出这个东西上面的所有细节，我有点离职了。你只要放进去让它甩一圈之后呢，它的上面就会出现这个形状，有没有像那个神奇宝贝？我是谁？20个细节，只需要5.6秒。那你在做电动车的时候，因为它里面就是你一个轴承，或者是里面一个小零件，差到一点点，你就可能会产生车子的晃动。你就可以让每个东西，比如经过一个机械手臂，右边影像测定机先测定完，然后这边20个单位全部都丈量完之后，哎，这个东西没问题，可以出货。如果你每个东西出去都这样检查，然后做到这个程度再被退货，可能就业主有问题。好了，那我们现在已经从一组百万，现在我们要进到一整组千万了。它下面做的这个东西叫杰克头，是弄在那个喷射机上面的。因为他们卖的厂商啊，就是专门在制造这种喷射机的液压零件，他们就是特别做了一个真的，然后来给大家看。上面呢，它的那个头都是可以互相替换的。以前就是有看到蓝色的明日 Toyo 的机子，你现在看到橘色、黑色的机子，基本上就是新的机种。当你在上面有看到 SMS 的这个贴纸的，它就是能够全部自动上传。左边是坐飞机的，然后右边是坐半导体的，一样就是中间搭配一个机械手臂，就可以让它整个生产上面就是无人运送，然后前面放一个可以扫描 QR code 的，你在这边就可以看到你的全部的工单。放一台 WiFi 机，就是你整个工厂里面它的工作状况，或者是哪一些被打掉，然后哪一些继续进到下个生产，或者是它今天已经量测到多少量了，你都可以全部从图案上面去看到。然后呢 ，SMS 它同时又可以让你的机器的状况，同时也可以回报给你的电脑。自动化跟智慧化其实有一个蛮大的差异，就在这边。左边这个大家应该蛮熟悉，是一个 CAD 档。就算你不会做软体，你把它放到电脑里面之后，它就会自动帮你写路径。那这个就是智慧化。但自动化是你要先把路径都写好了之后，然后按下去，然后让电脑去跑。这个是 Mickey Planner。他们自己做的软体，我们通常在业界上面要求大概是 1.7μm 吧，他现在能够做到的是 0.7μm， 大概就是光学厂在使用的。大小的可视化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基本上你的人已经看不出来，但是你的机器在运作的时候，它必须要有这样子的公差内，它才能够运作的顺畅。然后如果你要学这种测量仪器的时候，你要有一个概念哦，就是你想不想在冷气房工作？想想嘛，对不对？那你就记得你去看那些工厂的时候说，你要来当测量仪，你就要去选就是有 SMS 的那个机器，因为它一定要在冷气房里面工作。但是像刚刚脚踏车那一台，它就可以在高温40度下操作工作了。但是如果你今天选这个，它的适用温度大概是26度，也差不多是一个舒适的环境。现在很少人在学测量，但是其实我跟你讲，以后测量超重要，以后测量是一个赚钱的行业，买一些机器然后回来做测量公司。但是如果你本再厚一点呢，老板来，如果你今天本金够粗一点的话，千万的，这台 Hyper SMS 一台大概是千万等级，你刚好看得出来300万、500万跟1000万差别吗？
看起来外表好像都差没很多，对不对？但是价钱就差了好几百万。它这个也是非接触式的测量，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测量透明的界面够不够平。你说的平，所以它的测量方式就是用光波反射，然后彩虹。这为一道彩虹，红它会反射是最慢的，直是最快的。它就是利用这样子反射的速度的那个位差，看出它到底平坦度是多少。平坦度看完了之后，你要看那个粗糙度。这个呢，它可以量它的粗糙度之外，它也能够量出它的高低差。瞬间这样子很快速的速度就可以量出你看不到的高低差到底是会差在多少。这一片上面这个一颗一颗的小钢珠，它就是那个锡球，我们在半导体里面会用到的。这个东西就叫做 CNC 的影像测定机。刚刚我们有看到最传统增援度的机器了，现代化的增援机，搭载 SMS。这台机器比较特别，就是它可以同时量的东西很多，它可以量增援，量它的表面粗糙度，可以量它的外表轮廓，算是属于这种复合机型的。看我们频道的大家可能对粗糙度的概念，有可能像砂纸，比如说80番的砂纸跟600番的砂纸，它粗糙度可能不太一样，对不对？但粗糙度你都要用在弓箭生产上，我想一个比方哦，高尔夫球杆头跟球击球的时候那个接触面，我们在做出那个金属表面的时候，有些地方很细，有些地方比较粗糙，那它都会影响你击球打出去的时候球的旋转度跟它的远度都会有差别。通常都是东西先做出来了之后，你才知道说哦它的粗糙度到底是多少，怎样是好用。你可以都先实验嘛。那你要怎么用数据化知道说它为什么特别好打？比如说因为它的弧形是怎么样，粗糙面是怎么样，那所以今天你才能够做出就是全世界很厉害的高尔夫球头，你才能够控制出你的良率。测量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像我们在做气缸在那个爆炸的时候，在你的内燃机里面在撞的时候，气缸头跟你的气缸壁冲的时候，它不是就是利用化油器的油气嘛，在里面产生爆炸，然后把砰这样撞出来产生的力量嘛。这个时候你的气缸头跟你的气缸壁，它的公差到底要多少，你是不是无从得知？都是先做出来之后啊，放上去看看，我干跑得快，我干跑得慢哦，我这野马没败哦，干法拉利送哦。我做出1000台、10000台的汽车的气缸，全部都跑出来的数据都一样的时候，那测量就非常重要。有了这个概念之后，你看就会回到医疗上，你也可以去结合不同样的仪器，或者是你是一个医疗的公司，那你都可以买他们的小单体，像这个就是紫外光。紫外光可以拿来看什么呢？看细胞啊，或者是你今天你可以拿来看我这边有一个什么伤口，伤口里面又长了一颗什么东西，我要把它切掉。它这个东西到底可视跟不可视的这个范围，你要怎么样去看？那测量就很重要。紫外光看完了，看红外光。红外光它可以看穿透，你可以看到除了表面以下的东西，然后另外一个这个很屌。这跟美国普林斯顿大学第一次出现在人类的面前，屌在于是它的镜头啊，镜片是液态的。我们以前不是要做个镜片做出来，它的弧度是多少，那我们就定出来。但是如果它今天是水，今天液态还是水珠，它可以把它拉平，它可以把它拉伸，那你就可以在很快速的时间内，同时去测量到不同样深度的东西。像你这个阿鲁米的这块铝，它有在里面车了一圈一圈的小洞，你要怎么样去用眼睛快速的去对焦，你看不到吗？所以你就可以用液态的镜头，它可以瞬间啪啪啪啪改变它的形状，然后你就可以瞬间啪啪啪就拍出你每一个上面的小毛边到底是长什么样子。好了，以上看完这一集，你是不是对于测量跟迷之推友有一个更深度的了解了？那如果你喜欢我们这类的影片的话，也可以在下面按喜欢，或者是你有想要知道更多奇怪工业知识的话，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这里是超认真少年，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掰完之后，你有没有看到为什么这台车会放在这里？因为我们投稿。你还记得2年前有一个不要脸的人跑过来跟我们要赞助？系主任的儿子吧。你知道为什么要常常赞助学生的活动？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学生有梦，就是有时候需要我们这些不同的企业来支持。当时这个没更小的刘备，他同时也有找民主投友赞助。放在前面的都比较大咖啦。我们放在尾巴的意思就是，他们如果跑在前面的时候，然后后面的车手看到我们的 logo， 哦，以后我可以找到赞助，会跑在前面。每个企业在自己赚钱的时候，然后都会想要回馈去社会。这个企业的创办人卢巴塔桑，他其实从小是在那个佛寺里面长大的。在这个企业很成功赚钱的时候，他都会想说，这个是佛祖给我的恩惠。在除了做民主投友这个企业之外，然后他同时就是也创立了一个协会，然后去宣扬佛教。所以当你在饭店里面看到有这个橘色，就是很像民主投友这个颜色的40多个国家的语言的书，那其实都是民主投友他们自己做出来的，宣扬佛法。那同时他们也有篮球队 ，Kawasaki 川崎勇者雷霆。你知道日本他们有一个联盟叫 B League。台湾这几年的运动就篮球很热啊，那其实在日本他们更早期已经发展得很完善。台湾的那个球衣有没有像梦想家，你现在就看到海硕，对不对？你会看到他们这个球队上面就印就是迷之投友。你知道其实这个我算是有一稍微了解，你知道印在球衣上的位置哦，那个粗的钱是不一样的，就印在这个脚边有没有，它印在这个背后，还是印在这个胸口，就是卖那个版位。
希望我们的工作服有一天也可以卖版位哦。有没有公司想要印在我这个胸口的？那我们可以开个价钱，然后印在我的那个布碗的。就是我们想去德国的时候，大家可以那个赞助，所以我们也非常鼓励，就是台湾的工业产业，你都可以来赞助篮球队哦。那如果要赞助的话，请帮我优先考虑赞助梦想家。超真面少年については、昨年のジムトフの、YouTube も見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本当によく勉強してるなと思って感心いたしました。超真面少年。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亨利，我是贺龙，大家好，这是皮亚哥，欢迎收看《超人少年》，我是吴子，我是志奇，我是徐波。哈咪 Video Cat 网红馆发烧强片十四天抢先看，恰恰独家喜剧档片会员无限看。Oh, look at me， look at me， 有个烂人啊！他们